我们就这一片鱼就够了吗？一片鱼够，你看一片那么多切出来。哇塞，你那胡椒啊，太多了。胡椒太多了。你那胡椒太多，你那不是？你这胡椒，哇塞，那胡椒。哇，这是我特意做给你的，你闻一闻，你闻一闻，你闻一闻。你这是什么胡椒鱼？老师，切鱼怎么下刀啊？从中间切掉，从中间看到有一个凹槽，有没有？看到了这个。 斜刀切，斜的切，看，怎么样？我切的，看看我切的，不要切太小哈，漂不漂亮？从中间切好，不要切太小。好了吗？切好了吗？哦，可以了。水滚了吗？你们的水？滚了，滚了，滚了非常好。来，看着我的手，我们把鱼。 慢慢的，滑到滚水当中，滑到水里面。对，我为什么不能一下子都放里啊？慢慢的来嘛。慢慢的来哦。做菜也要优雅。来来来，准备一个这个哈。嗯嗯嗯，可以吗？这要得慢慢来，慢慢滑。慢慢来，好。你们两位的鱼有都滑进去吗？哦，放进去了。 好，我们把这个鱼呢，都浸在水面下。哦，然后呢？火可以稍微开大一点点，开大一点点，稍微大一点点，不需要让它大滚，不需要沸腾哦，不需要完全的沸腾。好，你那个越沸腾的时候，那个蛋白质流失的越多，知道吗？好，来西兰花。西兰花。哦，西兰花。哇，你放个西兰花，要一个一个放吗？对啊。 同样的，你们有放进去西兰花吗？哦，正在放。哎，可是我们为什么不大火？大火它不就马上就熟了吗？我刚才不是讲了吗？大火破坏蛋白质啊！你，我的天，没注意在听，真的是。好吧。好了吗？好了。我们要想个什么样子？超大！你家里有大盘子吗？ 那我如果说这些顺序，我记不住怎么办？哎，记不su，什么食盒呀？那食盒是干嘛的？对，而且大家，你扫我们屏幕二维码的话，还有更多史蒂文老师做出来的美食的一个步骤啊，必须的。对，来，还要翻一翻。对，翻一翻，最主要是因为我们没有用很多的汤去煮这个蔬菜，哦，最主要是我们浸泡在鱼里面，所以那个蔬菜它是不规则状的，可能有时候呢你没有办法完全煮熟它，哦，所以翻一翻，哦，稍微煮熟。 哎，我们这两位美女，你们平常在家里头有这样做过鱼吗？没有。怎么样？一个锅搞定，整个全家的这个伙食，多棒啊！<笑>是吧？哎，你们两位期待做完了之后这个味道吗？非常期待，现在已经闻见香味儿了。两位，你家里做完菜之后啊，你想把它摆得很精致啊，然后让自己更有食欲的这些习惯吗？有。 摆得好看的会更想吃，把鱼夹出来，夹几片啊？全部夹出来，全部夹出来。对，摆到里面。对，你看你的鱼呢，多鲜嫩呢。只把鱼夹出来是这样吗？先夹鱼啊，先夹鱼。哎，我发现我们这个锅里面这个鱼它都没有粘哎，没有粘，而且非常嫩。对啊，可是家里那种普通的锅就特别容易粘锅糊锅哎。 所以，如果我觉得说大家想对于锅具或者说厨房当中一些小用品有更多的了解的话，也可以有扫一扫那个我们屏幕这个地方有一个二维码，然后可以获得更多的知识啊，搭配啊，加入到我们都可以。看一看自己的创造力哈！哇，天哪！看看自己的创造力。你们有在摆盘吗？ 我们在摆那个菜，是捞完鱼就可以捞出来菜了吗？不是，你怎么在偷吃啊？嗯，好，在你捞完的时候，你就可以把火给。